跪下，给我母亲磕三个头，向她道歉。我萧逸，是你命人盗掘了姑母亲的灵器，将她的遗骸掳来了圣宫。韩太静，你想淫姑？你以为你暗中勾结宣城王，姑不知道吗？你既如此，姑岂能留你？你师兄篡位之时，可曾想到今日是报应？这么说，的确是你下的命令。那这些术士，你让他们对姑母亲的遗骸下咒，好要姑的命。还站在那里干什么？继续啊！杀！萧逸，你魏征一己一念，将无辜百姓卷入战火之中。胡家，为杀我一人，系以本国子民为己。我类有何区别？我本想多留你几日性命，可惜啊，你太急着找死。住口！大圣国运正隆，正好缺你一个人头来祭奠。既然你主动送上门来，我便除了你。明日天亮，圣君便能踏破锦都，从此天下将都是我的。你要杀我？拿下！你们干什么？上啊！妖法，你果然会妖法，难怪澹台无忌要将你幽禁宫中自生自灭。澹台信，当年若不是你到圣都为质，早被澹台无忌弄死了。你就这样感念姑对你的恩情吗？姑只是悔不该当初对你心慈手软，将你在宫中养大。你不但不在姑面前感恩扬威，而在姑面前张牙舞爪。萧逸，你恐怕搞错了吧？你和我之间毫无半分情谊可言。我在圣王宫中自幼如同猪狗一般苦苦求生，若要说我最应该恨谁，那恐怕就是你了。萧逸，跪下，给我母亲磕三个头，向她道歉。我留你一个全尸。休想！我说跪下。做梦！住手！住手！我跪，我道歉。这场雨把一切冲得干干净净，什么都不给你留下。你不得好死，你这个灾星。